呦喂，终于下班了，累死我了。我要吃饭去。算了，我今天有事儿。去吧，特好吃，新发现的红豆店。今天实在有事，改天我请你们吃。行吧。我们那天还说呢，说你们 HR 部门可是咱们集团的大功臣，每年就等你们这会儿招实习生呢。正式员工不愿意干的，没精力干的，没时间干的，还不想干的，终于有人干了。是这样，没错。可是抢饭碗的也在其中。这里是销售部种地，你去哪儿啊？回来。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你又不是保安，你管我去哪儿呢？我对我的部门有神圣的责任。找谁？朱格格。他不在。不可能啊！我们说好在这一块下班的。啊，那就刚好了，你可以背他回去。他怎么了？格格。哎呀，真舒服呀！实习第一天就那么睡过去了。你们这些人怎么一点同情心都没有啊？你让他睡在这么乌烟瘴气的地方。哎，是我和赵小川把他背回来的。什么叫没有同情心啊？哎，这里的空气太差了。废话，这是西安市，空气能好吗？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要用我的肺建立一个人工的禁烟环境，给你们改善一下啊！你吃药，神经病又犯了。哎，各位前辈，麻烦抽烟出去抽去，没看见这儿有人吗？这就是实验室啊。你一个实习生管挺多呀。现在这90后自我感觉太好了吧？90后怎么了？你们是嫉妒我们90后年轻，还是嫉妒我们90后脑子快啊？你是没完了是吗？信不信我现在就告诉你们陈总，马上就给我滚蛋！真的？哎，还知道怕呀？还知道跑呢？不好意思，你们不走，我只能灭火。干嘛？谢谢你啊。不用这么客气，我只是秀一下我的同情心。什么人啊？拿灭火器喷人，这亏是没出什么事，这真出了事，谁负得了责啊？啊！看他那一脸主持正义的样子，还以为我们犯了什么滔天大罪了呢。但我们没有啊，实验室本来就给人吸烟的地方吗？陈总，这次你必须出手，要不然我们不服啊！受伤了吗？流血了吗？烧胳膊烧腿了吗？既然都没有，那就不是什么大事。我的原则你们也知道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行了，换身衣服回去工作吧。陈总，陈总，不能这么玩，这便宜的。领导都这么说了，不行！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前辈，实在是对不住，领导。我意识到，我对我的同事犯下了不可饶恕的错误，情节特别严重，影响特别恶劣。我认为一定要从严从重地处理我，不开除都不足以平民愤。我要求现在马上立刻就把我开除了吧。对不起啊，这件事情呢，我权限不够。现在集团的事务又很多，先搁下吧，等领导以后有了空再说。
高铁睡好几个小时啊，那能不感冒吗？你这又喝了酒，也没有人给你批个东西什么的。哎呀，他们能把我扛回来就已经很善良了，您还想要对他们有高要求，不太可能啊。要不然明天你请一天假休息休息吧。你也太幼稚了吧！我们是实习生，连生病的资格都是没有的。也对，我这几天也不好过，3轮的椅子我坐了1天啊，我坐在那儿就跟蹲马步练功似的，不坐累，坐着更累。那你就换一把呀！我哪敢说呀？那个郝主任一天大了个脸，都不带正眼看我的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今天唯一的丰功伟绩，就是给郝主任买了2碗黄鱼面，啊，买了1碗，1碗是买的，1碗是赔的。但是由于他没给钱，所以2碗都是赔的。那他不给你钱了？也没说谢谢。那你得提醒他呀，你得告诉他我们是实习生，1个月就600块钱。我哪敢说呀？我算了算，我1天的支出，反正就是黄鱼面2碗48元，来回地铁公交车10元。我们实习生1个月工资600块钱，平均每天20块钱。那合着我每天净赔38块钱呀！哦天哪！你算算我的，我来回公交地铁10块钱，买姜和可乐、煮水10块钱。还好，不赔不赚。我们实习生好悲催啊！我都担心我坚持不下来了。那有不悲催的呀？你瞧瞧人家张胜，开着兰博基尼来实习，真是同人不同命。他就算开着航空母舰来实习，他在我心里仍然是一个超级脑残大白痴。哎，你至于这么恨他吗？我怎么觉得有时候他还挺可爱的嘞？老天爷，你听到了吗？我身边的这位周哥哥小姐，她说她喜欢张胜，那就让她永远留在销售部，我再也不犯贱去你们销售部去串门去了。我什么时候说我喜欢他了呀？我从你的表情里已经看到你特别喜欢他。我没有，他还说没有，我没有不喜欢他。哎呀，我要崩溃了！不管我做什么，他们就是不开除我，为什么？当今社会，这女生真的太不容易了。为了进大公司，她们得吃多少苦呀？都是我妈呀，是她，生生的把我逼到了现在呀。To be or not to be， 是我要开始护花的时候了。女孩们都像花朵一样，她们那么娇弱，怎么能经得起这样的摧残呢？大哥，我虽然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但是我能够感受到你是站在我这一边的，对吗？到点儿喽！赵老师，亏我还叫你一声赵老师。你在我这么痛苦的时候，你能不能起点作用啊？我说你烦不烦啊？他们不开除你就自己开除自己呗，你烦死了。哎，这个新角度让我很震撼，真的哎，很有道理。太不像话了，太不像话了！这个张胜，真是反了天了。又怎么了？张胜，他没有向我请示，他直接就不来上班了。他现在电话也关机了。咱们要再这么纵容他下去，他反了天了。我们领导以后怎么管理这帮实习生啊？他不就仗着他含了个金钥匙出生吗？我们这些没有含金钥匙出生的人，我们拼死拼活的工作，他呢瞧不起我们这些人。说够了没有？抱怨是最无能的表现。
那这张胜怎么办呀？我们拿他还真没办法了。要真要收拾，只有一个人能办到，就是宋暖。高，老大，高啊！派宋暖去收拾张胜，张胜肯定不买他的账，那宋暖就得记一大过。总裁钦点的人，3天2头的记个大过，我看总裁该说什么。要的就是这个效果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宋暖，哎，郝老师，今天中午还是按照这个买吗？哦，今天不买面了，我交给你一个别的工作吧。好啊，什么任务啊？你们这波实习生里边，谁跟张胜关系比较好？赵川，他们是好朋友。哦，赵小川今天好像是有别的工作，那要不你跑一趟算了。郝老师，你让我做什么呀？你看张胜今天无故没来上班，销售部那边啊就需要人手，让咱们行政部帮忙协助工作，你就去叫张胜正常来上班就行。我啊，郝老师，那个我跟他不熟的，你能不能那个让别人去做呀？你看我这交给你一个工作，你还挑3拣4的是吧？没有，不是。工作难吗？我说你这孩子，这是张胜家地址，好好完成我给你的这个小工作啊，可千万别因为这点事影响最后的考核评分。哦。我们呀，不能总是顶着父辈的光环，是吧？他们是他们，我们是我们，我们终究要做一些自己的事情出来，不能让人喊一句富二代，就掩盖了我们所有的努力，这不公平。那你说这么半天，那我们到底应该做点什么呢？我今天啊，已经把自己从 JM 里开除了，但是呢，我妈又把我的公司给注销了。可是我势必是要干一些大事业出来的。哎呦喂，这姐们儿怎么又来了呀？不会又给我送毒鱼了吧？谁呀？你神经病！首先，我跟你说，注册公司这事儿我研究过，其中很有讲究。哎呀，你还真执着呀！我倒要看看你能坚持多久。周总，来，火干了，您随意啊。哦，好，特别好。哎，太会挖掘人才，你从哪儿挖的这小姑娘？哥哥很有礼貌，你喝点茶，先洗洗胃，下边我上。怎么了？你是看我表现杰出了，你嫉妒啊？啊？对我哪有嫉妒？对你只有爱意。有人闹我了，周哥，我也敬你一杯啊！周哥你随意啊，随意，喝好，向你跟陈总学习啊，那是应该的。哎，这女的有点意思啊，真有耐心，还没走，你看，有点耐心。
青浦路。谢谢阿青，我已经收到了。青浦路啊，这么远啊？张胜，如果没有生命危险，如果没有病倒住院，如果出门不需要人搀扶，请自觉回公司。宋暖。哎，走了走了的，走了。人走了，留纸条。狗腿，绝对的狗腿！你看什么？就这种事儿，跑腿的事儿干那么积极，没出息！来来来，成不了大业。你好，我是宋暖，我是 GM 公司的实习生，请问张胜在吗？少爷不住这里。那金燕如金总在吗？不好意思，他还没回来。哦，那他什么时候回来？这个我也不清楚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哎，请问你找谁啊？你好，我是来找金总的。你是谁呀？你找他什么事儿？我是 GM 公司实习生宋暖，我是来找他们家张胜回去上班的。我是张胜的妈妈，他就今天没去上班吗？阿姨你好，对，张胜他没有上班，我去他那边的公寓找过他，他不在，所以就来这边碰碰运气。走，你跟我来。你不行啊你！你们俩怎么在一块儿？搞什么鬼？你帮我们带来的？不是，我是公司派来的。小宋，坐这儿。小翟。佳爷，你就在这儿无聊的陪他打游戏机啊？没有，我们谈正事儿呢。那个，我跟张胜哥聊聊以后自己做生意的事儿。那个，张胜哥特厉害，他有一个很大的设想，我们想……你别想了，回家跟你爸说，把欠我的钱赶紧还上。阿姨，那你们先聊着，我先走了。当着我朋友的面，能不能给我点面子？给你点面子。你做这些事儿的时候，你考虑过你妈我的面子吗？做什么事儿了？你今天没有去上班，你还对我撒谎。小宋代表公司来找你，你躲在家里不
啊！我说张生，你现在是典型的三无人员，无德无能，你无法无天。当着外人面能不这么说吗？你行啊！顶撞培训老师，用喷火器喷同事，无故旷工，你还想干什么呀？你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呀？我说你整天闲着没事儿吧你？啊，你除了盯着我一晚，你还能干点什么呀？我们家的事儿你瞎管什么呢？凶什么凶啊？我还在这儿呢，你都敢这样，哼！那你在 GM 得猖狂到什么程度啊？啊！你把我关在这 GM 公司，你不就是为了看着我、监控我吗？你把自己关在家里，你不是就为了玩这个吗？那是因为你把我公司给关了。生气了，不许见！这我跟我妈说话，我们家自己的事儿，轮不到你发号施令。小宋，跟阿姨说说，你们每天在公司做些什么工作啊？我现在就在给领导买黄鱼面。啊？哎呦，你们领导也真是，应该给你们点正经工作才是啊。现在这年轻人这么叛逆，这管理上啊，除了要严格，我看还应该有创新。哦，对了，我听说你们公司有什么要背诵公司守则，还要喊口号，是吧？是啊。是不是每个公司都是这样啊？哎，你不是学得像吗？你给我妈学学，妈我不是唬你啊！你看看，你看完之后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不愿意去上班了。好啊，学就学。阿姨，我给你演示一下公司的原版。好好好。公司的原版就是尊重领导，遵守制度，不准恋爱，不准迟到，不准早退，不搞形式化。我要努力，我要奋斗，我要成功，成功，成功，成功！阿姨，我给你学学那个张胜的版本。哦，看看。尊重领导，遵守制度，不许迟到，不许早退，不许谈恋爱。我要刻苦，我要奋斗，我要努力，我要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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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！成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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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成功！一呀一呀一呀一，一心一意为全家。二呀二呀二呀二，二话不说就是干。三呀三呀三呀三，三倍速度去努力，去努力。一拜父母养育恩，养育之恩比海深。二拜客户常光临，养活全家全靠您。三拜公司 GM， 为我打开幸福门，幸福门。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神经病！愚蠢至极！任何一个有文化、有品位、有知识、有内涵的人，看了这种东西，谁还能相信他们的企业文化？妈，你能吗？能啊。哎，怎么不能啊？我行。小宋，交给阿姨，你看我行不行？来，阿姨，我教你公司的版本。啊，对对，公司版就可以了。好，来，那个。尊重领导，尊重领导，遵守制度，遵守制度，不准恋爱，不准恋爱，不准迟到，不准迟到，不准早退，不准早退，不搞形式化，不搞形式化。我要努力，我要努力，我要奋斗，我要奋斗，我要成功，我要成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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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成功！
啊！哎呀，我说这个虽然这个形式上有点二啊，可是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。它呢，第一啊，振奋了精神，鼓舞了士气，还起到了锻炼身体的作用。哎，我说张胜，人家小宋能做到，实习生们能做到，你妈我也能做到，你怎么就做不到呢？啊？小宋，你坐啊。啊。刚才路上，我跟小宋这孩子好好聊了聊，人家是来自贫民家庭的孩子，懂得珍惜，懂得努力，遇到了困难不会轻易就言放弃。我说，你不会是就因为生活在咱们这样的家庭里，就丢失了这些高贵的品质吧？哪怕你当个性，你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你妈我真是彻底失败了。喂，啊，跟美国的视频电话不是明天召开吗？好，我马上改回公司。好，就这样。行了，我有事儿走了啊。那个，哎，小宋，你别走啊，你在这儿给我盯着他，好好写份保证书，保证明天去上班，保证以后不再犯了。保证完成任务。喂，华英啊，我是燕如，这个孩子去到 GM 公司给你添麻烦了啊。我谢谢你给他锻炼的机会。哎，你怎么还跟我客气上了？那风华大公司在我这儿实习，是我的荣幸啊。我听说了，这孩子给 GM 捣了不少乱，我代表他向你道个歉啊。没事，孩子嘛，能闹出什么事来？哎呀，我在电话里呢，就拜托你一件事，不管他怎么给你捣乱，你都不要开除他啊，就让他在 GM 好好待着。明白，咱们这孩子怎么可能开除了？你放心吧。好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啊，再见。踏实了吧？你就好好在 GM 给我待着。我走了啊，小宋。对，小宋。这是阿姨的名片。她要是有什么风吹草动，你马上通知我啊。OK。你有病吧？你还当真了？这本来就是真的呀。我只是想完成我的任务，你写完我就走。我给你的留言你都看到了啊，上面这3条你没有一条符合的。我就是不想去上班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我不能把你怎么样啊，但这是你妈要求的，所以你必须得写。行，你可以不写，但是你必须得回公司，否则你走到哪我就跟你到哪。你去男厕所，我就在门口蹲着；你回家，我就在门口搭帐篷，直到你回 GM。相信我，为了保住我的工作，什么都做得出来。干嘛？写不写？你干嘛？你说干嘛？你有病啊你！你才有病呢！走开！你写不写？走开！董事长，您放心，我马上去办。我已经到销售部了，董事长是这么说的。要不你再跟他确认一遍。这轰不走的苍蝇！张生，你别那么
么嚣张？你不要以为你GM不是你撒野的地方。我告诉你，总有人能治你。张胜，你做这么多就是希望我开除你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别这么想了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以后无论他做什么，不管他怎么样，都由他去。总之 ，JM 是永远不会开除的。可是，没有。等一下，要我留在 JM 也可以。我申请换部门。你要上哪儿啊？我要去总裁办。我都快成他们家保姆了。你说这张胜不在自己家公司待着，跑咱们公司霍霍什么呀？你这儿嫌弃啊？人家销售部可是吐了血的才放人的。那怎么办？人张公子自己提出来要到我们总裁办的。你说这回可好，这俩实习生都是大麻烦。小宋代表公司来找你，你躲在家里不进，你行啊？顶撞培训老师，用喷火器喷同事，无故旷工，你还想干什么呀？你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呀？我在电话里呢，就拜托你一件事，不管他怎么给你捣乱，你都不要开除他啊，就让他在 GM 好好待着。但是你必须得回公司，否则你走到哪我就跟你到哪。你去男厕所，我就在门口蹲着；你回家，我就在门口搭帐篷。直到你回 JM。宋。哎，大家把手头工作都停一下，我介绍一下，这是张胜，咱们总裁办第2位实习生。哎呦，千盼万盼，终于来新人了，还是个玉树临风的韩国小正太。你叫张胜是吧？哎呦，以后有不会的就来找姐姐，姐姐手把手的教你。谢谢各位美女老师啊，这是我见过 JM 美女最多的一个楼层，未来希望大家多多指教，谢谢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来，以后这就是你的工位啊，张胜，你就在这儿办公。好，还没弄好呢，这个，快点啊！小王，电脑调试好没有？你调试不好，叫工程部的人来。还缺点办公用品是吧？我去给你拿一套吧。谢谢。蓉蓉，你别弄那个了，先跟我走一趟。对了，宋暖，张胜刚来，你带他熟悉一下工作环境啊、工作业务什么的啊。好。蓉蓉，快点。来了，未来3个月，我们要朝夕相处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我没事。摔坏没有？哦，没有。没事的话，你过来一下。啊，哦。
问你啊，今天还得买一些面，今天呢有点多，一共14份儿，我给你做了个表格，你看看。我不知道记得确切不确切，要不你跟大伙儿再逐一确认一下去吧。哦，哎，还跟昨天一样啊，不要加葱，不要加葱。好。外面，不要葱姜蒜，辣的啊。微辣特辣中辣。辣的。跟以前一样，葱姜蒜辣椒都不要，醋多一点。哦。鸡蛋面加葱加辣。我的那个不要忘记，就昨天那个不要加葱，其他什么都要啊。不要加葱，其他。我最喜欢你这位客人了，买那么多碗还不占位置呢。来来来，阿姨送你条围裙啊，免得把衣服搞脏了。谢谢你啊，老板娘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汪总，您好。啊，这是我给郝敏老师他们买的午饭。小宋，你是来实习的，不是来送外卖的。他们都没有空，所以我正好没事儿，就去帮他们买了。那汪总，以后遇到这种事情，我该怎么处理呀？这种事你不应该问我，你自己想想吧。汪总，要不来一份啊？老王头的黄鱼面。你们可真有口福啊！下次吧。汪总慢走啊。小宋，快点，都等你呢。郝主任，这是你的面，谢谢了，主任。哎呦，每天都能吃到黄鱼面，真是太幸福了！谢谢主任。哎，客气什么呀，一碗面嘛。大家都来拿啊！都有份儿，都有份儿。郝主任，这是这几天买面的收据。哦，行，我知道你搁那儿了。你说，你这人不会喝酒有错吗？为什么销售部的人就一定爱会喝酒，要是酒缸呢？每个人这样别人才喜欢他，我就特别想不通这个呀，你说是不是？宋暖，宋暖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没有？我该怎么做才能不让自己买黄鱼面？你买黄鱼面也比我天天喝酒强吧？还可以见到大老板。我每次见到大老板都是一个送外卖的形象，我宁可我不见到他。哎呀，你就不要得了便宜还卖乖了。你试试像我这样，天天被领导骂，指着鼻子骂，度日如年。我现在就是生不如死。那你知道，我找工作的时候，我就对自己说，宋暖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，现在就是你最难的时候，熬过去了就好了。结果，事实证明，现在的每一天比当时都还要难过。如果我妈在我身边，她一定会跟我说：“宋暖啊，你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？”依我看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现在这个时候，你就应该反抗。反抗？除非我不想要这份工作了。那就没有办法了。
这才实习第几天就迟到啊？为什么呀？对不起，郝老师，我就是睡过头了。别老管我叫老师，我不是你老师。老师能原谅你的错误，这儿不能。这都步入社会了，没人为你的错误买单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下次不许迟到了。嗯。回去吧。